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入秋之后，天气逐渐变得干燥起来，而秋燥最容易损伤肺。当温度和湿度发生比较大的变化时，人的抵抗力就会下降，最常见的就是感冒咳嗽。要是燥咳不及时治疗的话，很可能会酿成气管炎、支气管炎，使肺部更受伤。因此，秋天一定要防秋燥，才能养肺。而清肺可以从2个方面入手，一个是食物，另一个是中草药。但毕竟是药三分毒，如果症状比较轻的话，建议还是以食疗为主。现在开始防秋燥、清肺。这样就可以在冬季到来的时候减少病毒的感染和旧病复发，它就是清肺第一名。平时多备一点，每周吃3次，润肺化痰，等于给肺部冲个澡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。第一，银耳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特别是秋天天气干燥，很容易导致人体肺部失去水分，从而引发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银耳是一种天然的滋润剂，能够滋养肺部，在润肺养阴的同时有效止咳。第二，银耳还具有消暑降温的作用。夏季高温天气使人们易于体内阳气过剩，导致疲劳、口渴、心烦等症状，而银耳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能够有效冷却体内热气，降低体温，缓解身体不适。尤其是3伏天那段时间，喝银耳汤可以帮助人体调节体温，保持舒适的体感。第三，银耳对美容护肤也有一定的效果。夏天的高温紫外线辐射对皮肤产生不良影响，使皮肤干燥、粗糙、暗黄，而银耳富含胶质，能够为皮肤提供充足的水分和营养，有助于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。经常喝银耳汤可以有效改善皮肤质量，使皮肤变得细腻柔软。第四，银耳还有益脾胃、滋阴补血的作用，特别是夏天，容易导致人体阳气过剩而脾胃虚弱的人，更容易出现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的问题。而银耳可以滋补脾胃，促进食欲，增强消化功能。此外，银耳中富含的铁元素有助于补血，对于贫血患者尤为适用。银耳清洗干净，用手把它捏碎。泡发好的银耳清洗干净，再用手把它捏碎。处理好之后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莲藕。莲藕是我们经常吃的一个食物，莲藕含有比较多的淀粉，有比较多的纤维。莲藕是凉甘偏寒，凉血。吃莲藕的话，有一定的凉血止血方面的作用。莲藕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祛痰止咳。莲藕性寒，甘凉入胃，对于内热产生的咳嗽、痰多有十分好的治疗效果，但不适合风寒感冒的人群。第二，通便止泻、健脾开胃。莲藕中含有的粘液蛋白和膳食纤维能与人体内胆酸盐、食物中的胆固醇以及甘油三酯结合，使其从粪便中排出，从而减少酯类的吸收。莲藕散发出一种独特的清香，还含有鞣质，有一定的健脾止泻的作用，能增进食欲，促进消化，开胃健中，有益于胃纳不佳、食欲不振者恢复健康。第三，生津益血。莲藕含铜、铁、钾、锌、镁、锰等微量元素，蛋白质、维生素以及淀粉含量比较丰富，具有补益气血的作用。莲藕含铁量比较高，缺铁性贫血的人非常适合食用。第四，止血化瘀。莲藕含有单宁酸、维生素 K， 可以使血管收缩，
有止血的功效，比如鼻血、咳血、痰中带血，可以用新鲜的莲藕与白茅根煮水喝。第五，美容养颜，莲藕能养胃滋阴，是女性美容养颜的佳品。莲藕花也具有药用价值，有延年益寿之功效。第六，增强免疫力，莲藕富含铁、钙等微量元素，植物蛋白有明显的补益气血、增强人体免疫力作用。莲藕去掉皮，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块，再用刀把它剁碎。剁碎好的莲藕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节铁棍山药。山药也称为淮山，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食物和药材。古代医学认为山药具有滋阴、润燥、益气、养血、健脾、清热的功效。现代研究也证实了它的许多好处。第一，滋阴润燥。山药具有滋阴润燥的作用，能够帮助滋润身体体内干燥的物质，比如肺、肾、脾、心等器官，因此在辅助干咳、干喉、口渴和便秘等方面具有显著的效果。此外，它还可以改善皮肤的质地，缓解皮肤干燥、瘙痒的症状。第二，益气养血。山药还有益气养血的作用，能够补充身体中所需的营养物质，包括铁、钙、锌等。它可以帮助提高身体的新陈代谢和免疫功能，增强身体的抗病能力。因此，它对贫血、体虚、乏力、头晕、疲劳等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健脾清热。山药还具有健脾清热的功效，能够促进身体消化功能的正常运作，并加速胃肠道的代谢过程。此外，它还能够消除身体内的热毒素，缓解因热毒素引起的病症，因此它对脾虚、胃痛、消化不良、肠胃炎等病症有良好的疗效。清洗干净的山药，去掉皮，切成块，然后再把它剁碎。剁碎好的山药直接放入砂锅中，把刚才切碎好的莲藕还有处理好的血耳一并放入进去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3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还有枸杞调下味，把冰糖煮至融化就可以起锅。这样一款非常简单的清热润肺糖水就煮好啦，口感鲜甜脆爽，营养又美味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